哎哎，你不会骚乱吧？老板，我到货品市场了。老板你好。你好。哇，反面哦，好新哦，应该没买多久吧？没多久。好，让我先看一下咯。嗯。你看一下秤，63.88，对吧？哎，对。啊，好，让我过一下，我看一下哈。嗯，没错。哎哎哎，你不会烧烂吧？啊，不会的，我就是过一下火，没问题，就按我们那个正常结算的。啊，这样可以啊。还是63.88。对。好，那。